对，站都站不住。要看着脚底。这是后面梯，要打着脚底过了。过着了吧？我也说这到了双层，这不过，这个驴。梯子看着可薄了，是吧？不能撵住。有，来，嘿，这么。这是别摆这个。跳了。有。有。石多大劲儿啊？这石多大劲儿看着呢，等我有。有鱼，有。盯着点耳朵就管用。哎，怪我。那稀罕的玩意儿。是这位置。鱼。好嘞。哥。这个。有不？不会是吧？现在这个还不知道呢。这个不会，这说不会好。有。不会吗？别。会。是不是有点重呢？师傅那个地方。书包，我加书包讲了。书包。是那边上那越来越大，我看这个。对。
在这里，是吧？我看这窟窿是越来越大。晕，晕，看到吧？看到吧？哎呀，出来！哎呀，哎呀，怎么这么厉害？这都一个都这个两个窟窿，又歇了，这给我。又是歇来了。就这个，溜娃了，这是弄溜娃了。看这不是虫，这是什么？这坏肉，烂肉是吧？你看这一虫，直接都出来了。对。看这坏肉，丝丝缕缕，看出来都，看到吧？哎呀呀呀！哎，你的手。哟，来来，疼啊！那疼。填满了的可能。哎呀，你卖了得。一个得卖156。哎呀156，卖不了。800斤。你还走了？别走。 3条腿也走不了了。走，咱回去啊！哎，牵不住。住了。好了。好了，不拐了啊！